L 胶尺怎么选？五金店里面常卖的 L 胶尺，一边印上公分，一边印上台寸，台寸每寸33 mm。那一般给木工用的，材质上会比较软；给精工的会比较硬的材质。如果你需要用到英寸的话，你可以选择公分对英寸，选择适合的尺规，工作起来才能更顺利哦。